是一块绿的发光的史莱姆，让我们用它来起个大泡泡。小泡泡，我们先来拉个花吧。像不像拉面呢？瞬间变成了拉面师傅，卷朵花花送给你们，捏爆它！哇，声音好脆呀，好解压。先来起个泡，上面还有很多的彩珠哦，蓝色还有黄色的彩珠，超漂亮的。仔细一看，这个颜色真的有点治愈呢。捏爆它，哇，好炸哦，好清脆的声音啊，特别的解压。再来起一个大泡泡，哇，成功啦！记得点赞关注哦，拜拜。